大家好，您现在收看的是民进电视《民进火拍》的今天大新闻节目。今天大新闻是北京时间每天早上的9点，美国东部时间是每天晚上的9点，跟大家播放的一档这个新闻评论节目。今天这档节目，我们邀请到了在华盛顿 DC 的李洪清先生。哎，你看，还有。在新泽西的王尊涛博士，还有在摄影棚的政论家日文先生啊，那么我们今天讨论第一个话题是关于这个赵紫阳先生，在18号这一天是赵紫阳先生这个诞辰100周年之后的第一天啊，他诞辰100周年这一天的下午，在北京啊昌平县啊天寿陵园。举行了赵紫阳和他的夫人啊梁佩琪女士的安葬仪式，非常感谢来自于中国的网友、日本的网友给我们提供了这个一些现场的照片和视频，尤其是赵紫阳的女儿王艳兰女士在这个安葬仪式上所做的这个悼词，请我们导播先给大家放一下。今年十月，岁在己亥，爸爸妈妈百寿已过，我们和大家会于燕山之下，天寿园。此地有灵山秀石，松柏成荫，这是你们的长眠之地。这里虽然不大，但是苔痕上阶绿。草色入帘青，无丝竹之乱，无案度劳形。虽小，何陋之有？你们是百年前苏俄十月革命的同龄人，这是人类自有文字历史以来最残酷、最惊心动魄的百年。你们生长在这个时代，并深深地卷入其中，和同代人一样，有过激情，有过欢庆，有过绝望，有过苦难。现在，一切的过去都已烟消云散。你们为百姓耗尽了一生。请放下这为之奋斗一生的事业，休息吧。尊涛博士啊，你看了这段视频吗？还是之前看过了，还是刚刚第一次看到？没有，我视频第一次看，但是紫阳先生这个内容我是之前看了一下，但这个全文我也还到现在还没有全看到。那你看了这段视频以后，你是不是？有点感慨啊。非常感动，因为我觉得，不过呢，我还是觉得这一段视频中这个悼文的话，出自这只手，其实是，我觉得是拓展了紫阳先生的心胸和境界。因为紫阳先生，我觉得其实一生呢是两段，一段呢就是在中国的那个百年前面的这个激荡史上，在国共两场这场决战中间，他一直在致力于帮助共产党建立一个江山。第二段呢，就是后来在共产党这个江山政变出现了很多问题的时候，他一直希望这座江山能够有跟适应时代的需要进行变革，然后让它回归到人性，回归到人民主体的这样一个方向上来，在这方面做了大量工作。但这就刚才比如他念到刘禹锡《陋室铭》上那几句话，那是中国的古代文人，也就中国的士大夫那种这个处江湖之远还要虑这个。虑庙堂的这个朝政的这样的一种心胸，实际上就是在这个朝政之余，能够去有一副闲情逸致、高雅的这种雅士情怀。那这个呢，我觉得其实显然是跟紫阳先生呢生前肯定是没有这些东西的。不过呢，这也说明了，是家人希望紫阳先生在一生劳碌之后放下这一切，然后好好在天堂上休息。日文同学，你看了以后，你第一次看到？我也是第一次看到，但是这确确实实一眨眼就是100年过去了，我没想到他的
在我概念就好像是没有到一百岁样的。我因为一个都我想应该他是九十多岁的这个样子啊，没想到确实是一百。但是我前不久看了的这个《纽约时报》的那个报道，那个献小杰的跟采访他这个教主杨先进好友的一个对谈吧，从那个对谈里面感觉到就是又有一些新的感触，就是赵子阳的那个改革历程我也看过啊，就原来在北京看过啊，当然内容现在基本上忘得也差不多了。但重新看了这个《纽约时报》这些报道之后呢，我感觉就是赵子阳的这个确实是他晚年走的英格兰在共产党的队伍里边走得太远了啊，走太远了啊。他现在的这种状况的话，也超越了很多人。他现在这个就是说安葬，就是说在天堂安葬晚年的，应该是说天堂啊。这个陵墓其实我也经过这个陵墓，因为有时候到昌平去办一些其他事，有时候也经过那个地方，那确实也算是一个比较山清水秀的好地方。对，赵子阳的这个陵墓啊，这个安葬在什么地方呢？安葬在就是如果你进入这个天寿陵园，你直接往里面走，一是走到尽头，在尽头的时候他的坟墓在右边，在尽头的右边，好像这个安葬陵墓的这个地点也是有点讲究啊。是是是，这个因为其实它这个英格兰是靠这个北京的这个天这个阴山山脉的这个脚下，那个地方陵墓里面我没去过，就到开车到外面经过啊。总之来说，昌平那个地带，北方那个地带，应该来说是。靠近十三陵这个那个水库那边，包括他那个不靠近十三陵水库，但是我觉得应该大家从风水来说还是不错的。在赵子阳先生去世前后的情况，包括这个这一次安葬的前后的情况，在我的想点就点节目里面呢，之前已经有一些披露，但是呢更详细的呢是在民间历史台，民间历史台。高焕林先生啊，他和这个赵家，我们都跟赵家多少有一些联系啊，朋友，所以呢，就是得到了很多的第一手材料，所以请大家去看这个民进历史台啊。那么这个我想问一下李洪清先生呢、啊，您当时候1989年的时候，您正好在北大嘛，啊，在北京嘛，对不对？对，你在北京的时候，你作为一个当时是一个学生嘛，你是个学生，对不对？你当时是怎么去赵子阳？当时是在你是一种什么样的感觉？啊，因为当时赵子阳的符号有一段是蛮复杂的，对吧？对，当时在这个我们的感觉哈，因为在80年代当中，实际上在学生、青年学生的心目当中啊，这个胡耀邦呢，这个是非常鲜明的这个改革者，赵子阳呢当然也是了，但是呢，这个大家呢好像对胡耀邦的这个崇敬的心情呢更纯粹一些。因为呢，对赵子阳来说哈，赵子阳呢，这个在那个时候呢，这个社会上都在流传嘛，说是要吃粮找子阳，要吃米找万里，因为那个时候他在这个四川就搞这个经济体制改革探索的时候，确实做出了很多的这个成绩哈，所以呢，有很多的老百姓呢一直在记着这个赵子阳的这个工作，在后续。他作为国务院总理，在推进这个改革的这个试点的过程当中，其实呢是出了很多的问题。你比如像这个市场的这个双轨制的改革，这个在那段时间呢，双轨制呢实际上是一直备受诟病的。然后呢又是价格体制的这个改革，所以而且在双轨制改革的过程当中，大家呢那时候呢比较多的是批评的态度，因为呢那个时候双轨制出来以后呢。当时赵家，这个现在这个大家都知道，这个赵二军，还有是赵四军还是什么？他们两个儿子都在参与那时候在倒卖批文嘛。那个时候讲的是赵大军，赵大军哈，对，那个时候后来根据我们的了解，应该是二军啊、不是事实，完全不是事实，不是事实哈。对，但是我们那时候在那个时候叫什么？赵家孩子倒彩电嘛。在学生当中呢，对这个赵家呢，实际上呢还是很有看法的。但是哈、啊，最后呢，在后续的这个随着这个学潮呢发展的这个越来越推到后续的时候呢，后来赵子阳呢出现在这个天安门广场了。这个时候呢，就是已经就是大家非常鲜明的从
他在五月份发表讲话，然后否定这个426社论，然后重新说呢这个学生运动呢是爱国的，像这些呢就是学生开始对他进行了肯定，然后一直到最后他到出现到天安门广场来看望那个绝食的学生，当时讲了一段话我现在还能记得，就是说我们老了这个无所谓，你们还年轻，你们也要回去，要保住身体啊什么，讲的这一段话。那个呢我相信我们这一代学生呢都会记得这一段话。但是我对赵子阳的这个所谓对他的这个形象的这个真正在我心里头崇高起来呢，实际上他这个被软禁了这十几年。在这十几年当中，最后他开始进行了更深刻的反思，然后走到了共产集权的对立面。我觉得呢这一点是才是一个作为一个大政治家最后呢表现出来的那个高风亮节。他已经从一个纯粹的一个共产主义者，然后走到了一个真正走到了我所看到的是走到了一个民主民权这样的一个人物上去了。对，这一点我完全同意。在这个赵子阳引进以后的啊，这个曾经他有一度是有过机会的，比如说他写过检讨书啊，或者说了这个甚至还有传闻呢，这个邓小平还有意呢让他担任这个全国政协主席啊。如果有了那一等机会，也许呢赵子阳就跟这个胡耀邦先生差不多啊，是一个有良心的，是一个就是说很值得尊敬的一个中国领导人。但是赵子阳到了，他正是因为远近期间他的这种反思，他表现出来的这种境界啊，我觉得是没有任何一个中共的最高层领导人达到了这种程度。所以正是因为这种程度，可以使他的影响呢比其他的中共领导人其实要更远一点。您同意吧？同意。这个我不太同意啊。我想接着这个恒清这个做点讨论，就是我觉得呢，其实赵子阳先生微信呢，其实不是光在他逝世，就实际上到了他逝世之后，其实到伊兹先生啊，陈毅先生办纪念赵子阳胡耀邦的胡耀邦赵子阳基金会时候呢，实际上还是耀邦先生的微信呢是还是大大的超出。所以说其实以伊兹先生的交往来说，他应该办一个纪念赵子阳的基金会。后来他自己办的基金会还把耀邦先生放前呢，他还跟我讲过呢，因为耀邦先生的微信高，那么呢，在有这一个，那么这也就是说，办这个基金会上呢，耀邦先生比他的大。但是呢，我觉得到这个国家呢，所以因为原来呢，我觉得八十年代主要是知识分子在讨论改革，知识分子掌握话语权，大家对你理念看得重。我们知道耀邦先生当时在这个刚刚复出的时候，一个是组织上解放了平反大量冤假错案，他最坚决，而且冒着风险。后来在宣传口，他主持宣传口替代张平化的时候，提出像这个思想解放啊等等，在一个开了理论呼吸会等等这样一些事情上，他走的确实最远。那么这样为中国整个改革开放创造了政治和思想文化的条件，在这场，而且他后来的宽容，最后他走的时候，连这个谁，方励之先生，那当时是自由化指标，人都说，当时人家说要开这个要治方励之时候，耀邦说呢，要有三次机会，就是说要给方先生三次机会来看一看他是不是说的这样。那方先生说，如果有做人在共产党的做官如此的话，也是非常难得。但到后来说，我觉得我们讲到后面呢，我觉得到人们对治国这块呢，其实我觉得中国的改革开放在八十年代，应该说在制度和政策平面上呢，是赵子阳先生设计的。也就是说，当时邓小平说放开了试验，邓小平并没有说具体怎么做，是子阳先生在前面进行了一系列探索之后，邓小平先生肯定了一些东西，否定一些东西。刚才比如像刚才恒清先生讲到的两个改革上的这个设想，在我看来，我觉得那当时来说也没有什么特更好的方式了，因为在面对党内那么大的利益集团的阻力时候，就是一个就是这个叫做这个双轨制，其实不光是价格双轨制，整个制度都是双轨制。提改组我觉得对他做了一个很好的解释，就是说存量不变，也就是已有的制度为了不让既有的利益集团进行强烈的反弹，因为通过党内表决啊等等扼杀，那么存量不变，增量用改革用新制度，这样的话就使得，但为什么在改革开放之初这个东西没有引起太大的反弹，就是因为增量小。但是到了八十年代的后期时候，
你可以看出，因为这个增量这一块嘛，当然子阳先生也说，像乡镇企业传好掉头啊等等，这一些就增量增长的很快，民营经济发展很快，迅速的就在国家的生活中占了比较大的位置，这时候像腐败啊等等这些问题就都出来了。第二个呢，就是撞击反射式的改革，这一点我也很重要。他说呢，我们先让一个措施出台，解决一个亟待解决的问题，这个问题解决会带出新的问题，那我们再出台新的措施啊，这种滚动式决策。其实我们后来知道的很多问题呢，子阳先生是想解决的，包括腐败问题，当然邓也是这个态度，包括后来我觉得他的思想后来最后走向民主，都是跟他的这个比较现实主义的这种改革上的思考有关系。那么在一步，在一个阶段，我们解决一个问题，解决这个问题带出新的问题，我们再解决这个问题。在这个问题上，我觉得他确实虚怀若谷，从现实出发，从人民的需要出发，从这个整个的国家发展建设的大局出发，那么在这方面他做了一些所谓工作。我倒觉得呢，这个但是后来比如也有一些概括，比如像这个腐败什么腐败是改革的润滑剂，这些都不是子阳先生的话，这些是后来他的一些幕僚概括出来的话。那么他是不是接受过呢？我刚才讲了，在撞击反射中间，其实他当时比如像把一些领域中间国家要甩掉一些包袱，背着一些包袱没法集中精力去往前搞建设，那么让各个单位自行解决，采取特殊政策自行解决，这个确实就使得呢，后来就是孙立平先生批评的，就是连这个制度被腐蚀了之后，又制度失效失灵啊等等，这个确实跟子阳先生那个是有关。但是我刚才讲了，子阳先生既然有个撞击反射的改革，我们可以看到，到了八七年、八八年，他已经向邓小平提出解决腐败的问题，就说明他一开始是说我们先集中精力解决一个问题，把经济搞活，经济活了之后带出新的问题，我们再出台措施解决新问题。可惜呢，1989年这个事情出来之后呢，使得他后面他已经提出想法，但是没有去实施，这些没有实现，所以我们到现在其实留下这个不完整的子阳先生的这样的一个改革的和发展建设的全面的思考，因为他有些东西要在现实发展中才能展示出来。那么但是至于说子阳先生在共产党高层走多远呢，其实我们还是现在在邓小平的那个架构或者共产党自己的官方的文本中来谈共产党领导人的思想。其实我们知道共产党在历史上出了很多的人物，包括很多人加入共产党就是为了民主自由加入共产党，当发现共产党跟他们想法不一样的时候，他们或者离开了共产党或者被共产党镇压了。当时后来就在国共27年分裂的时候，好多人留在国民党里头，也是因为他们觉得共产党在底下搞的这个太激进太不像话了。后来我觉得像我们也没有去讨论其他的一些中共高层领导人，比如像瞿秋白呀，像这样的一些人，还有共产党其他一些人。后来我们知道，像李瑞先生，他比较早的就像走出了就子阳先生当时的那样的一个思想的话，你们从现在李南阳先生的说法来看，和他这个回顾来说，其实他也比较早走出来，他甚至就到晚年时候决定把他所有东西都交给胡佛研究所。我觉得这也都是一个非常决绝的姿态，跟那个制度决绝的更彻底。这个如果你觉得在当时哈，赵子阳现在有三条路啊，一条路就是他现在这种状况，这种就被免去职务，被软禁了；还一条路当堂就是下跪啊，承认错误，嗯，对吧？等到历史的机会，那很多政治人物都是承认错误啊。胡耀邦先生不是下台以后，他也就是做了检讨嘛，所以他给了一个政治局委员嘛，他原来政治局常委、总书记，然后给了政治局委员，所以给他还有一个历史的机会。邓小平也是这样啊，邓小平写信给华国锋，对吧？对啊，这一条路就是政变，就干脆我们就一起起来了，对吧？你觉得如果我们讲第三条路政变有没有机会啊？我觉得应该来说政变，我是认为他没有机会。首先来说，当时的这个学生运动，学生本身认为自己不是说要推翻共产党啊，这样的话就没有说给一个中共高层一个来搞政变的一个理由。这个是一个。第二个来说，当然最重要的理由就是说军权掌握在邓小平手上。再怎么着，就是说我们刚看到的八九六的，虽然是有些将军是对邓小平的处理方式有不同的意见，但是说要他们来支持这个赵子阳来搞政变，我觉得可能他们是没有这个意思的。反正或许个别将军有意思，但是绝大多数将军可能是没有这个意思的。另外就是说，就赵子阳跟邓小平个人的关系来跟，我觉得他也不可能。因为我们可以看到，就是
这个我刚才讲的对接《纽约时报》的这个披露出来的这个访谈，他后来就是晚年也他也回忆了他跟邓小平的关系，就是说对邓小平来说他还是表示一种至少是一种感谢的这么一个意思啊，虽然说两个人的政治理念不同啊，但是在改革这一点上他两个人是相同的啊。因此来说，我觉得就是说从这三个角度来看，赵朵阳是不可能搞政变的，而且说即使搞政变的话，这个失败的概率我觉得也大于成功的概率。哦，郑涛呢？你认为呢？当时你在北京有没有这种可能性？是，我同意玉文先生这个结论，就是说呢，赵子阳不大可能搞政变，因为我觉得搞政变它可以有三个路子。我们从操作层面上，第一个路子就是在中央发动一场政变，这个它基本可能。你记得就是当时从赵子阳从这个邓小平家回来的时候，跟温家宝说呢，他们开了在邓家开了个常委会，推翻了政治局会议5月11号会议的决定。他让温家宝说呢，再开一个政治局会议，想再重新议这个常委会。温家宝说，如果你想开我可以通知，但是他们现在调兵，你都不知道，我都不知道。那这样就是说，其实呢，在整个的我们说政变要靠兵力，要靠实力，在这方面赵子阳完全是个局外人，就是他当时还是军委的第一副主席，他还是这个总书记，但是他都已经，温家宝有提醒他一个事实，他已经出局了。那么这点才使得打消了一个开政治局会议，因为政治局会议你也可以说是准政变，对吧？推翻了常委会的决定，推翻邓小平决定，你也可以说他等于就推翻了，就是赵子阳先生对戈尔巴乔夫说的，我们党里实际上真正的决策者是邓小平，他就等于把这条要推翻嘛。如果他开政治局会议真的要推翻这个常委会的这个决定的话，所以说我觉得这是第一条核心不行。第二条就是发动老百姓。刚才玉文先生呢，虽然他不在现场，我觉得他还是说出了准确说出来。我记得当时呢，在5月20几号的时候，当时甘阳先生希望搞一个527的一个声明。这个声明很重要一点就在于，我们都已经清楚地感到了赵子阳跟邓小平不是一类人。但是呢，在运动中的很多人很担心党内有人利用这个运动去谋取自己的政治利益。但我就要，其实呢，就是包括很多人当时还在误解赵子阳先生，就是说，其实后来我觉得我们大家共同没有写一本书，对吧？就是关于八九民运史，他其实也是这么在，可能大概是在这么去批评赵子阳先生。现在也有民间学者写历史也在批评他，就是说他想利用这样一次机会跟邓小平自己摊牌，就像当年邓小平和毛泽东拉开距离一样。那么，只是呢，他这个好像没判断错了似的。那。但是在这种情况下呢，他说需要发一个声明，运动是有自己的独立的价值立场和方向的，共产党里谁站到运动这边来我们就欢迎谁，如果谁要站在运动对立面我们就反对谁，也就是不是说我们因为支持某个领导人搞运动，而是说我们之所以欢迎一个领导人是因为他支持了运动。这就说明什么呢？就说明这个其实运动本身并不想就是说支持赵子阳去做一个政变，而且那个时候就是有些人说谁站到坦克上谁去冲什么那个广电大楼，那我就说呢，当时对于学生的这个感觉呢，你可以看到小波先生在纪念碑上砸枪，表明了纪念碑已经是最危险的地方，站在那儿的学生最纯净的一些学生，他们都是反对和当时当局做对抗的。那么既然都是反对跟当局做对抗的话，当然就不存在一个还要去什么搞一场政变去推翻共产党和政府。那我觉得这个呢是普遍情绪。那么这是第二个。第三个就是确确实实在这背后我知道了一些，我从来没有核准过，但是呢因为传消息的来源呢是应该知道实情的，他们说有一些将军接触过赵子阳先生参与救援部队的，他们说呢如果赵子阳先生愿意站出来的话，他们愿意呢做一些努力。但是从这个军队的配置来看的话，实际上这个也不大可能。因为你们要注意到一点，延安整风之后的话，中共高层军队中没有集体，就是军队没有集体的叛变的这个事情，他只有高层的，比如哪个高级军官他自己跑了有，但他把兵给带走了，这个基本上没有。那么在这种情况下，我觉得其实是跟他那个共产党为什么高度评价毛泽东的建军思想中的三湾整编之后，党委建在这个整个部队上呢，建在连上，就是说他每一次的重大的军事行动之前，都是党委开会做决策，所以从副师级、副师长，比如一个军级的行动，副师长以上干部都知道，一旦发现背离这个，马上就会向这个党组织报告。那所以说，就使得比如像很多人，他可以自己跑，但他带不了部队，就在这儿。所以那这个呢，回过头来就说呢，我觉得就是即使有这样的将军想做这件事情，可能也很难能够成功，因为他需要面对的是一个党委，一个副师以上的。那我们从这个刘建国先生他在说38军长徐新先生被抓之后，之所以38军开枪，是因为当时一些正副师级的干部急于跟
徐新杰先生划清界限，所以压着组成的督战队，他们走在最前头，先去就是逼着部队去镇压这件事情，跟这个当时的心态有关。这种心态说明说呢，徐新先生身为军长，实际上其实人不是他的人，因为党管组织啊，他的那些干部不是他带的，不是他任命的，不是他真正不是他任命的，所以这些人也未必听他的，所以才有毛泽东当时跟林彪有坦白说一句，说林彪要那什么军队听他的，他说他不信。啊，李鸿章先生，你当时作为学生的时候，你们当时有没有想到这个有一点台北的政变的机会？有没有想幻想过这种场景的出现？没有，但是我觉得哈，我不太同意军涛和邓玉文先生的这个观点哈。我觉得呢，实际上哈，赵紫阳在当时他的那个从他的那个位置上，从他所了解的信息上哈，他完全是有机会的。为什么我这么说哈？其实就是要我说呢，就是你们两位哈，你们现在呢还是停留在呢说，在中国要想解决这个中国共产党内的这个问题呢，还是要依靠军队，然后呢用这种党内的这种体制呢去解决这个问题。实际上呢，我倒不觉得哈，我觉得呢，实际上如果赵紫阳当时跳出这原来的这个思路，更有想象力的话哈，实际上完全是有机会的。首先一个啊，我们可以看到人大当时呢，人大呢已经当时胡纪委啊等好几个这个人大常委，当时呢都在要求呢要召开人大紧急会议。当时呢这个万里呢正好在应该是在加拿大访问吧，然后呢当时就是要求加拿大要求这个万里呢就是赶紧回国来呢主持这个人大的这个紧急会议，其实就是从这个最高权力机关从法律的这个基础之上呢要否定戒严。从这个角度来说呢，完全一旦否定戒严，那这个就完全就推翻了这个像邓小平为核心的这个军队这套系统。那个时候呢，实际上当时这个中国呢是200到300万的这个军队嘛，军队那个时候我们应该说还是有这个信心，军队还是人民的军队，还至少是不至于要拿着枪来屠杀自己的老百姓嘛。所以呢，我觉得这是一个啊，应该有他应该有这个想象力。第二一个呢，就是赵紫阳还有一个机会，就是直接走到人民当中去，直接走到学生当中去，直接在天安门广场就开始展开中国向何处去，是不是应该走向一个民主共和的这么样的一个共和国的这样的这种大讨论。然后他就不回去了，不再回中南海了，就在人民当中，然后那个时候就完全是有机会的。所以我倒觉得哈，实际上那个时候呢，实际上赵紫阳呢已经他彻底 give up， 他彻底放弃了。所以我觉得当时我在看到那个，就是虽然呢看到赵紫阳说那段话的时候啊，虽然很觉得呢很是尊敬他，很敬佩他，他有这个勇气，但是那个时候呢，我的感觉是他实际上呢还是对这个邓小平这个集团呢，实际上还是抱了很多的幻想。他希望呢，能够在那个时候呢，还要想改变邓小平的这个想法。实际上，你想，现在我们回过头来，大家都看到了，邓小平之所以派兵过来，调了20多万军队来，实际上就是来镇压赵紫阳为首的，或者是以他跟他类似的这些反对这个邓的这个力量。对，包括压住这个，这个东西，我先接恒清的说一下吧。Okay, 我觉得呢，可能呢，恒清启发了，可能我们要换一个说法了，就是不是说赵紫阳能不能发动政变，而是邓小平发动一场政变。应该说，我们按照党的会议，比如按照赵紫阳说的5月11号的政治局会议的决定，以及万里先生准备要召开人大，对吧？人大在外面都已经讲话，包括人大我们现在知道的人大副委员长的那些表态，包括前委员长那个彭真先生的表态，都已经说明呢，他们是不赞成赵紫阳那样一种强硬方式解决天安门广场上的问题的。如果是这样的话，那其实当时按照党章国法来说，应该说是赵紫阳现在沿这个轨道走，不是一个政变，而就可能就可以用另一个方式来解决89年那场冲突，是邓小平在他家里开了一场常委会，那么把这个呢就推翻政局会议之后呢，而且其实并没有人赞成的，他只说有人反对，没人反对，于是呢他说好，那就通过了。那么他其实是邓小平发动一场政变，大概我们需要讨论一下
赵紫阳有没有能力发动一场反政变，就是把粉碎邓小平的政变，大概我们应该这个原文应该是这样来讨论。那么如果要是说，那么赵紫阳有没有呢？其实恒星先生说的几个可能性呢，我都觉得呢，从沙盘推演的角度来说，我觉得呢，其实这个如果按照恒星先生说那个党章国法能走下去，不发生邓小平政变，大概结果就是恒星先生说的。问题现在出现了邓小平的政变之后，我们的话题就变成了赵紫阳先生能不能粉碎邓小平的政变。而实际上呢，建言部队的对是建言部队的建言部队已经把中国的，你可以看出当时中国有11个什么这个甲类集团军吧，什么7个乙类集团军，还有像空树军，这他像建言部队，我说了，其实他把这些兵调来的时候，他并不在意这个兵来不来，好多兵都被堵在当地。建部队并不在意他们来不来，而是说他要把这个军队的指挥权从那些大军区司令员挪到这个建部队指挥部来，就放到杨家的兄弟手里头。那么杨白冰是特务出身嘛，而且杨尚昆是搞中办，就掌管这个人事，心理上都是布局非常缜密的。我们也知道现在从这个考证来说，后来其实真正带重武器的，你看38型坦克多少轻武器，真正重武器的就是12军。12军是关于李德生的，这是关于邓小平的，这个是二野的一个嫡系部队，他才是带着重武器在背后督战的。那就是说，如果真的走这条路打，就是说你广场那些学生，几千个学生，他们就是给你全给灭了。如果到了生死上，邓小平这个狠手是下得去的，他把他完了之后，就是打一场内战的话，我觉得这个军队也很难说，再加上党委啊，在那层层制约。我曾经呢，这个我也说一下，就是说呢，我曾经问过，就是当时红学制的秘书王东先生，他当时上校还是个大校，因为我们是办一些讨论会跟他认识，我们俩成了莫逆之交。他已经去世了吧？他去世了，要不然我还不敢说这个呢。他当时我也见过他呀，我们不是在金凤宾馆开会，他去了吗？金凤宾馆，对，他去了。对，后来呢，他跟我关系一直很好，后来包括王苏波和他，其实都因为跟我们这个关系受了处理。在89年后，王苏波后来被开除了军籍，那么他们两个都是国防研究会呢，跟我们做进研究做联系的。当时，那么他后来在，其实，在运动中，我们两个见过两次面。他当时跟我详细讲了部队当时的心态。他说呢，联排营干部都是军校出来的，你知道那时候军校和老百姓差不多，都是心同此心，情同此理，就是说都是跟广场学生是想的一样。他说营团，他说这个联排团和师的干部都是老三届，共和国的所有问题和苦难他们都经历了，他们的心也是和学生差不多。他说大军区司令员呢，就什么向守志这些，那个都是非常反感用兵解决的，因为他们说文化大革命3支2军，中国军队的风气败坏是从3支2军开始的，而且帮着毛泽东稳定了江山之后呢，就被人民唾骂，而且说这个形象不好，所以他们坚决反对把军队再拖入到这种政治的运动中间去。实际上说，只有在集团军一级才有一批军人支持邓小平，他们被邓小平授了衔提拔，他们还有一些前景。他说只有集团军这一层的领导，所以你后来6月9号邓小平接见集团军的司令也是有道理的，不接见师的干部，他也不往上接见，他接见集团军的干部是有道理的。而当时的部队也是以集团军的建制调过来参与这个戒严。那按他的说法说，当然按照党章国法这个路子走下去，如果不发生邓小平的政变的话，那当然我觉得路子就是恒星先生说的，那根本用不着说我们用政变说来解释问题了。现在就是邓小平发动政变之后，党章国法，你像这个，那我说邓小平说把赵紫阳软禁了，把总书记软禁了，这是违背党章吧？然后把人大委员长软禁在上海，这是违背国法吧？这个他就是这样的这么去做了。下一步呢，那就带出另一个问题。我记得和平先生在讨论里讲过，其实共产党高官，这位，这我也可以说，在共产党说实话做的高级干部呀，就天天活在软禁中。你去出门，你到一个地方去，那我知道，我因为我身边接触这样人挺多的嘛，你都得要向你的单位请示和报告，就接触一些东西。比如说你要是有2年脱密期，你才可以比较自由的去参加一些社会上活动。但你要出国接待外国人，也得呢，比如就是我在哈佛大学的时候，那就是有一个人，比如有一个美国一个教授或者一个什么人，他要去看代表我去看我们家人的时候，那也得要报到国防大学批准才能让他去进去。所以像这些呢，都是他有一整套的东西把你给看死了。像赵紫阳这种高级干部呢，又更看得死死的，他的司机，他的警卫员。那为什么当时你记得我们记得叶剑英在说一些事还用笔写，他都不敢说，说明即使像叶剑英这样的老谋士呢，这种这么在共产党里的人，有些他身边是带多少年的人，他也不放心这些人到底是什么人，会不会把他给报告出去。
所以这一点呢，我就觉得恒星上你要考虑到呢，共产党呢从苏共开始的契卡系统，其实契卡最早就是那个克格勃是整他自己人发展出来的东西，后来才掌握了国家之后才开始整国家的敌人，他掌握国家人，在之前就是这个在红军内部，他为了控制当时的接管是沙俄白俊，为了控制他们发展，这一套是被中共接下来的。王明当时也是靠这套东西，毛泽东后来是在用根据这个红军把他这套给打掉的。这个我再补充一点，就是说刚才李天基说的，我觉得这个还有两点可以补充。第一，他是说的就是说是一个教，就是还原当时的历史场景，是一个教导员应该怎么做的问题啊。他是就说的是说后来以我们今天的标准来看，后教导员应该怎么样，但是事实上教导员在当时那个环境下他不可能这么样啊。那另外一个问题就是说外界是否提供了这么一个环境的问题。我还是认为就是说，尽管包括当时的这个人大委员长，包括其他的几个人大委员长都要在支持教导员，但是他们也就是说更多的可能党的高级干部会明白这么一点，就是说如果一旦支持教导员，可能会导致党的分裂。那么与其就是说如果导致党的分裂这个角度来说，不如牺牲教导员。我觉得可能在这个教导员和邓小平之间，可能大多数高级领导人可能是这么选择的。不，这个预言我不太，为什么呢？当时大家都知道党内一定要分裂，所以才有一个邓小平给赵子阳定性叫支持动乱分裂党。支持动乱就支持了学生，分裂党呢就是在高级干部中间呢让大家看到了他和邓小平不一致。因为他俩实际上不就是取谁的问题，无非就是你是取一个政变的，一个发动军事政变的邓小平呢，你还是支持一个按照党章国法循例解决中国发生危机问题的赵子阳。而那些将军我觉得应当被定在历史书上，就是他们无一例外都是参与了军事政变，即使将来有一天共产党下台之后，共产党他们也是共产党的罪人。这个的是问题是这样的，这个军刀师，这个问题是这样，就是试管他们是面临他们当时看着党的分裂，但是在权衡邓小平和赵子阳的时候，他们会觉得也就如果他造成党的分裂的时候，自己逼迫淡罪的时候，我肯定站在邓小平这边。我自己是觉得呢，是这么个东西。当时从因为王东先生呢，他接触这些人很多，因为他本身就是天天，因为洪学智实际上是洪学智在主持军委工作，那么他是当时军委委员会，你可以看到八九年完了之后，都是洪学智和刘华清去代表军委去慰问这个慰问那个，而且洪学智排在刘华清之前。那么以他的介绍来看，其实党心军心都知道这个问题，而王大命这个当然呢，这个王大命实际上大家都对这种这个个人践踏在组织上，这个凌驾于组织上非常反感，所以才有邓小平后来出来说三代人核心，恬不知耻说他是二代人的核心，结果他把毛泽东之前的领导人和毛泽东之后的中共高层领导全都给过滤了，然后就变成他也从来没有一天当过名义上的核心，他认为恬不知耻，最后他自己提出要搞集体领导，后来王大命后为了总结毛泽东，我的意思说，其实当时的这个党心上来说，其实对这种个人的这种东西是反感的，所以才有，其实邓小平当时在名声很臭，在这个中国人心目中，而且在党的高级干部中的心目中也是非常非常臭的。只是后来呢，改革开放一搞，特别92年南巡讲话，大家又都发了财了，升了官了，国家又搞起来了，邓小平形象才一步一步要好起来。嗯，不过这个话题我们不能继续争论下去了，因为时间的问题啊，我需要特别感谢我们一位网友给我们提供了一个消息，这个消息就是百度啊，这个百科正式立了这个赵子阳先生的这个词条，刚才我们的导播在已经放了一下，我现在请导播啊把这个词条放一下啊我不知道这个是什么时候出现的，就是今天早上有一位网友跟我提供了这个消息，从这个词条里面看的内容看呢，就是还是比较平实的描述了一个事实过程，没有做太多的意识形态批评，好像几乎都没有。你看我们第一条啊，那么这个第一页先不要翻过来。那么这个赵子阳先生呢，是出生在河南省的滑县吧，滑县。那么呢，实际上就是一个农民家庭，不是定位地主，即使地主和农民没有清晰的界限。是是是。啊，那么当地河南那个地方也很穷，即使他们家里都谈不上富裕。那么这次赵子阳先生去世以后呢，这个中共一度啊给他们一个建议，就是说把他们的骨灰啊安葬到这个滑县啊故乡。那么中国有一些领导人愿意这样做，是，但是赵家听说不这么做，原因就是说赵子阳小时候离开这个华县以后，后来就对家乡没有那么多的感情，听说啊，所以呢就是没有，但是呢他这一次
是北你这个大寿的时候，这个他的家乡还是出了一些亲人啊，往下面走。那么这是1932年参加革命啊，在这个年间来讲。那么1960年他担任的这个职务在广东省是书记处书记。第二书记，那么当时的第一书记应该是陶铸。陶铸，嗯。那么之所以担任这个职务的一个原因，就是当时候呢，这个很多北方干部啊，到这个广东开展工作不利，而当地的广东干部呢，就以这个地方保护主义出现的很明显，尤其是广东话，广东话成为一个非常有效的反抗中共领导的一个武器。就是他们说我听不懂，听不懂，听不懂，这是最好的办法。所以在这个时候呢，调了这个，赵紫阳去这个广东工作。赵紫阳在广东的工作期间，成为现在很多广东地方干部在赵紫阳很有意见的地方，认为当时他执行了比较极左的路线。赵紫阳先生自己对这一段也是有承认的。是是是，那这个是 OK。再往下面看啊，先不要翻页，再看。就刚刚那一页啊，赵紫阳是在什么时候开始进入中央的啊？四川省委书记，对吧？1975年，一直到1978年。你看到78年调到中央的时候，居然是什么职务啊？全国政协副主席，看到没有？嗯，也就是说那个时候的政协并不像现在一样的是一个养老院，对，是不是？那个时候政协是一个抬举的功能，我们现在有时候回顾这样的事情就忘记了啊。然后他一下子从79年就成为了政治局委员，然后80年就成为了政治局常委，啊，1980年成为这个副总理。你们注意到没有？在1980年3月27号的时候，他成为了财经领导小组组长。后来的财经领导小组不但是总理担任，现在是总书记担任，哎，那个时候是副总理担任，甚至是吧？再往下面走，我们先不要翻页啊，我都看不到清楚。你要赵紫阳是哪一年成为总理的？应该是1982年吧？1980年。1980年开了这个中央工作会议。不是工作会议，全国人大第五次会议，中央建议华国锋不再兼任国务院总理，他开始担任。对，那是在6月份那个。他是在一个工作会议之后呢，把这个华国锋在党里头先拿掉了。对，然后81年的时候呢，成为中共中央副主席。嗯。然后就是，那就是87年。对，然后再翻页。最反而也最重要的是，你看1984年，赵紫阳给胡耀邦、邓小平、李心念、陈云写信，那就当时意味着胡耀邦的地位啊，其实是远远高于赵紫阳的。所以刚才啊，这个尊涛先生所讲的，当年胡耀邦在中宣部、中组部期间的工作，那个时候赵紫阳根本还没有权力的。那是的是，啊，所以不一样，级别不一样，也反映出了当时中央的这个四大巨头是胡耀邦、邓小平、李心念和陈云，是吧？你从这个上面就是很清楚看到1984年嘛。是，然后1987年在下面，我插一句，实际上当时万里实际上都是应该就是在邓小平心中排之前，因为在75年的反击优情犯风中呢，万里、胡耀邦、还有周荣新、还有张爱萍是他四大爱将嘛，后来被他受牵连，邓小平还是很贱。当时开除之后还让张爱萍做国防部长，开始本来军权让他更重用，张爱萍坚决不干嘛。后来是让这个万里做副总理，这个做组织安徽之后进来做副总理，万里自己说过是他让赵紫阳的。嗯，这个里面啊有一些微妙的恩怨情节，我们就不讲了。是，对，不讲。啊，你当然讲到这个张爱萍的时候，这个邓小平也不让张爱萍进政治局，这个里面是他是三爷的，对，三爷，对，不，他后来对，在底下那一层就是1987年1月16号。就是胡耀邦辞去这个总书记职务，当然也是一种政变。那么当时赵紫阳无论是在私下和公开都明确表示出来，他并不愿意当这个党的书记，是吧？好，我们再翻一页。你看这个时候就13大报告啊，
你看这个时候报告的写得很清楚，你看这个词条啊还蛮有意思的，针对比较重要的东西他写的描述的很详细，对吧？这三个报告迄今来看都在中共例子报告里面都是很好的一个报告。对，所以他应该把这个七大部分都讲得很清楚。而且那个时候是胡耀邦下台，胡耀邦下台以后并没有政治上非常大的倒退。对啊，对，这个报告胡耀邦是写不出来的，因为他是在观念上多一点，操作上制度建设上胡耀邦讲的少一点，他还是基本上政策治国的一个思路，这个邓小平差不多。包括这个是属于这个赵德阳的兼总书记啊，承认了什么这个政治研究史嘛。嗯，对，他的制度建设上的呢，他这个意识比较重一点，所以他的关于84年的经济改革全面改革的决议啊等等，这些都是他搞的。嗯，好，这一页。OK， 你看他就是87年到89年，等于是两年时间，也是那还是代理总书记，实际上中间还真正成为总书记只有一年多时间。嗯。OK， 这个后面就写到了2005年啊，1月17号在北京去世，85岁的时候去世。去世之前，中共中央啊，书记处常务书记、政治局常委啊，这个曾庆红跑到医院去看望了啊。因为在2005年啊，就是1月29号，也就是去世之后12天，在八宝山公墓火化，请过政协主席、政治局常委贾庆林呢，去参加了这个遗体告别式。那么按照这样一等级别的话呢，他应该不是很低的。那当然是。但是没有想到中央然后就欺骗他们家人，把骨灰盒放在一个司局级干部的地方准备啊，所以家人就拒绝再进入八宝山，所以他的骨灰就一直等待到15年以后。那个时候是已经是不过那。对啊，和平先生，你评价一下，就现在如果采取包括百度这个也不是个偶然的，百度有我一个词条，而且决定设这个词条是，其实呢，这个公安系统中的管我还是通过一个渠道告诉我，现在百度有我一个词条，而且我觉得那个词条呢，就按你说法也是比较平实，我觉得比维基给我词条还好，因为维基才造了我的谣，就是现在还在这上造我的谣，就说那么说我给邓小平献花圈这个。那么我就回过头来说呢，就说这个其实呢，百度有这个词条本身呢是有用意的。那么还有就是这个我想百度，你知道这个老板那个谁打死他也不敢搞这么一个东西出来，对吧？现在被习近平现在这个肃杀之气这么重，这个我觉得这个还有一个是很长时间的这个也有了。哎不是现在搞的，这个，但是允许设，就是我们这种人允许设呀。我说设我词条还告诉我，相信搞子阳纸条也告他家人，只不过他家人我也从来没有去说这个事情。那么我的意思说呢，说还有现在最近这些视频能够出来，包括这个他的这个仪式可以做，以习他说不让做也就不让做了，对吧？谁又能说什么呢？那个跟胡温时代现在又不一样。胡温时代的时候呢，还有这个江朱时候呢，舆论还是有一点，所以轻易还是有一点影响的。这个习这个二杆子，他实际上说你越说他会越倒着来的一个人。我觉得你何先生，你觉得这里面有没有点什么隐情？可能啊，我不说一定有什么隐情。我觉得现在任何领导人都会给未来自己谋一些空间，那么他们采取的方式在政策上左，在具体待人方面呢要采取比较优的态度，也就是说个人恩怨不要立得那么敌对，大概是有这么一个想法，因为谁都不知道下一步的政治会有哪一个方向走。对，那好，我再披露一个，这是我只说我自己亲身经历的，就是当时赵子阳先生走的时候，你知道我们在纽约搞了这个纪念，这个搞了一个这个追悼会这么一个阵容，一字先生牵头，但实际上是当时我在操作这个事情。那么后来呢，当时曾庆红先生正好是在委内瑞拉还在什么哥伦比亚在访问。他到了总统办公室，他进去他就说了一句话，看到挂着历任总统，那些总统很多都是被推翻的。他说呢，我们应当实事求是，对这个历史人物呢，这种政治上的人物呢，要有一个实事求是态度，做过的事情不要去抹杀。后来呢，有一个人是当时陪着曾庆红去，那是也是你的朋友。那么他后来来找我，问我能不能去做一番运作，让美国这个能够请曾这个谁呀、啊、曾这个谁曾庆红就到美国来访问，他已经到跟前了嘛。
那么他说呢，按照规定应该是先访问什么非洲啊，然后再访问什么拉美啊，什么第三，然后再访问欧洲，什么日本这些国家，然后最后访问呢才能访问美国。按这个路子走呢，他就到了委内瑞拉，他说呢，能不能还是委内瑞拉还是哥伦比亚，我忘了，就说能不能就到让来到美国，因为当年胡锦涛这个事儿我是做过一些事情。那么后来他当时说呢，江泽民不同意，后来我说就用江泽民到德州换吃烤肉换取这个。因为江泽民很想做这件事嘛，后来果然来了之后，后来说这个胡锦涛，然后美国是以准国家元首的仪式接待他，这样就是一锤子等于就把胡锦涛推到那样，让他们就不大容易再推翻十六大胡锦涛接班的格局。那么当时过来说，我就想起来，其实曾庆红先生呢，当时也是，可能他当时来人还说呢，你看一看这个曾先生对这个在那块说的话，那是有深意的，那是对赵子阳先生说的话。嗯，这种对领导干部的这种弹性呢、啊，在私底下和在某些场合上经常会出现，但是这些有弹性和有人性的话，或者是符合历史事实的话，一旦到了体制面前，就跟他们不重要了。对，哪怕是这个曾庆红这么想过，他在党内会议这么讲过，但是真正执行的时候就完全不是那么回事。是，所以我在讲是不是背后有隐情啊？他第一次。对，我们今天的这个题目的时间比较长了，那么我还采访到了这个陶杰先生，看看他是在哪一个角度来看这些问题的。他其中提出的就是赵子阳啊，恰恰不是不应该进行政变的问题，他认为赵子阳应该先检讨，这样的话呢，会给自己一个机会，也给中国的一个机会。你看他是怎么说的。大家好，您现在收看的是民进电视民进伙伴的今天大新闻。我今天跟大家继续访问到香港的专栏作家，我们很受这个网友欢迎的陶杰先生。陶先生你好。啊，你好你好你好。啊，这个17号啊，这个17号是前中共总书记赵子阳先生呢诞辰100周年。那么今天也就是18号，在这个赵先生去世将近15年之后，他才来这个终于被安葬，终于呢和他的夫人梁佩琦女士呢入土为安。那我们得到了这个来自于现场的很多的照片视频，尤其是得到了这个赵子阳女儿的这个在这个追思会上啊，或者是安葬会上的安葬文。那陶杰先生呢是一个文学评论家啊，我有人说这个陶先生更专长的是文学，这个专长其实是的，所以我希望我未来的节目里面多一点请教这个陶先生关于文化思想意识方面的内容。那今天我们看，客气，那我们今天这个请这个陶先生评价一下，就是赵子阳先生这个安葬会仪式上，他的女儿所念的这个安葬文，请我们导播展示一下那个安葬文，您看到了吧？看得见吗？我看到了，看到了，看到。啊，请您这个评点评点。啊，不敢。首先呢，我看了这篇文章以后，我觉得很奇怪，赵子阳先生生前呢，我看这个几十年来念过，这个数以百计甚至千计的政府工作报告，这个党的讲话，或者是共产党的文件，那他从他赵子阳嘴巴里头说出来的这种文件啊、报告啊，那些文字跟他去世以后他的女儿、他的家人，念的这个祷文呢，这风格落差很大。差在什么地方呢？终于他死了以后，他的家人为他写的这个哀悼文呢，最有人性，这个文字最简洁，文字呢最感人，而且呢一看就看得懂，不用瞎猜，对不对？比方讲我们评论过的这个什么什么其他的这些讲话，这里头有提了58次斗争，我都说我看不懂。这种文件呢、这种讲话，就是说在赵子阳去世以后，他的家人在他的私人的一个平民的一个墓前才能够说出这种最符合人性的话。我们从文学的角度来看，这个是有真感情的。因为我们读这个文字感情是真是假，我们看得出来的。
啊，比方讲朱自清写的《背影》啊，那个感情是真的。嗯，胡兰成写的《民国女子》去怀念那个张爱玲啊，那个是编造出来的。嗯，那个情是假的，但是胡兰成不得了，他能把假的写成像真的一样。嗯，啊，像这个就不说了。今天这个呢，啊，我们看得出这个段里行间话中有话。嗯，说你们一辈子没有私产，没有属于自己的片瓦和寸土，寸土今天有了，啊，就等于说啊，像他这样的总书记以前的领导人呢、啊，死无葬身之地，像林彪啊，像刘少奇啊，死在开封啊，死在蒙古温刀二汉啦、啊，啊，像你赵子阳先生呢、啊，啊，还是算是个善终的啊，那么啊。这个还有里头呢，这里有我们精心的营造，没有公帑的分毫，没有奢华设计，有的是简约和朴素。这里面呢也话里有话啦，就是说赵子阳先生，你去世以后，你这就是一个小山丘，这个小山丘啊，就是一个土馒头啊，你没有灵堂啊，没有那种纪念堂啊，这是简约和朴素。啊，这个呢比这个奢华的陵墓啊对于我们子女来说这个分量更重啊。所以有人为您这个做挽联，站着时山河在您胸中，躺下后您在大地怀里，活着时人民在您心中，你走后你在人民心中，这是世上最美的送别词啦。嗯啊，这个呢这个感情呢也写的这个很真迫啊，很不错。啊，这个啊，当然啦，就是说那个，我觉得就是有点感叹，就是为什么到一个像赵子阳先生去世以后，这盖棺论定，啊，才有这样的富有人性的大彻大悟呢？啊，不过呢，我也想挑一点的毛病，这个毛病呢，就是我自己一个人呢、啊，个人之见，他里头有一句话，我觉得略嫌这个夸张啊。这句话呢我觉得有一点的意见啊，因为这个话是什么呢，说您们为百姓耗尽的一生，请放下这为之奋斗的一生的事业休息吧。那赵子阳先生是不是为百姓奋斗一生呢？1951年他跟陶铸两个人调到广东实行土改，当时毛泽东认为凭广东省的干部杀地主手太软，所以要找个外省的。赵子阳来自河南琼省，那个时候他跟陶铸执行那个村村建设这个政策。我看这51年到53、54年三反五反呢、啊，啊，经这两位领导人呢、啊，在广东省也杀了不少的地主，啊，这几年我看不能够说。耗尽了一生吧，他当年他自己也说他的思想是极左的，但是后来大彻大悟啊，到文革的时候红卫兵把他叫做赵死羊，死了的一头羊、然后揭发他的那个当这个领导人的时候，地方领导人说生活腐化，这是红卫兵的一些这种小报上是揭露的。我估计是赵子阳到自己挨斗了以后才有一点的新的想法啊，所以呢，这个呢，要客观的来说，我不想说这是一种因果报应，啊，就赵先生您当时在广东啊，杀地主也杀得太狠了吧，啊，跪玻璃啊什么啊，所以我们要这陶铸啊也，这个结局也很悲惨，啊，但是这个呢，我们不能够啊，就说一棍子打死。到了最后在80年代他跟胡耀邦一起，一个是总书记，一个是总理，我们只能说是开创了中共这个统治中国的这个70年的一个短暂的一个威马共和国的时代。我们都知道威马共和国是在第一次世界大战第二次世界大战之间，德国的一个啊小资产阶级相当有社会民主的一个人文啊，创作的时代，嗯，他们那个时候胡赵的时代，我们很多人今天都很怀念的。以我自己个人来说，我1982年我从英国
啊，第一次去，不是第一次啊，那个去北上去中国大陆，哎，我看见天安门广场那些青年男女跳交谊舞，嗯，那个女孩子穿花裙子，嗯啊，我看见了大吃一惊，因为跟我这两三年前看到的是白衬衫、蓝色的那种列宁装毛装是完全不一样。那么在火车上，我听到那个广播是什么《溜冰圆舞曲》啊，斯特罗斯的这个什么什么华尔兹舞曲啊，这个跟前几年那种杀气腾腾的啊，这个英明领袖华主席什么什么啊，粉碎四人帮啊，我们要像这个团结在华主席的这个身边周围啊，这种个人崇拜完全是两回事。尤其是赵紫阳是跟胡耀邦一样，是非常那个时候是能够接受外国西方的啊经济跟文化思想啊，胡耀邦比他呢更高一层。胡耀邦呢是对于西方的文学艺术哲学他特别愿意学习，所以他出来解放知识分子，当然这个赵紫阳也辅助他，嗯啊，但是我有一样要怪赵紫阳的，嗯，就是说1989年的时候，如果他是个政治家，那个时候他能不能忍一下啊，没办法，风高浪尖，如果邓小平要实行这个在这个天安门广场开杀戒，你这个赵紫阳如果你没办法阻挡，你要先保护你自己啊，不应该在那个时候就是说把自己抛出来，嗯，这个第一。第二，据说我不知道这个是真是假，邓小平1992年南巡的时候忽然想到要请赵紫阳出来啊，据说要去叫他，我觉得那个时候江泽民不行啊，我不知道是真是假啊，要把赵紫阳请出来，赵紫阳拒绝，请过政协主席啊，请他当政协主席，就请他写一个检讨。那你不知道邓小平心里打什么主意，可能他先把你放在政协主席的位置上也观察一两年，然后再委以重任。在那个时候，如果赵紫阳能够委曲求全一下，就写个检讨书，像当年邓小平被毛泽东斗得灰头土脸的时候啊，他给毛主席上书，尤其是毛泽东死了以后，华国锋上台，邓小平写信给华国锋主席说坚决拥护华国锋主席啊领导全党，我邓小平是犯了错误，我是戴罪之身，但是我希望不错为党为国家工作。那你是政治家，你就委曲求全一下吧，对不对？嗯啊，那个时候你要为人民嘛，对不对？要为国家嘛。那个时候如果邓小平啊在89年的时候，我不能够从道德上来判断，我是完全是从大局国家长远的利益来判断。在那个时候如果他能够委曲求全一下，那个时候会被全国骂，但是不要紧啊，像林彪说的，不说假话办不成大事，悠悠万事唯此为大，克己复礼，这是林彪死了以后啊他的罪状之一。但是他说的对，在那种环境里，这个环境形势变了，你得要顺应一下，吞一就是说那口气啊给我吞一下，那然后呢你在那个时候有复出的机会，至少不会被打倒。现在我们30年前看的邓小平是绝对不想把赵紫阳一棍子打死的，他还是很欣赏赵紫阳的经济才华的，对于胡耀邦有资产阶级自由化的思想，邓小平是心中有气的，但是邓小平不想把赵紫阳搞掉啊，所以这个呢我们看见我们也不能够怪赵紫阳，对不对啊，我只能够怪说这国运不好，中国人民的运气不好。所以现在我看到这个王彦霖女士读的这个文章，我觉得这个里头有深情与至诚，就像民国的一位文学评论家傅根生先生，他评论文章说有一个标准，就是看看作者有没有深情与至诚啊。但是现在到现在又浮浮何言呢、啊？说这些也没什么用啊，所以我就觉得真是
感慨万千，这我认为也不只是我一个人的感受。但是从这个赵紫阳个人的角度来看，我们看看赵紫阳先生的晚年啊，他正是因为他不准备出来当官了，所以他的反省，就刚才您讲的，为什么以前赵紫阳先生的很多政府工作报告啊，听起来是像党八股，是吧？因为那是党性，有党性就没有人性。他反过来讲啊，有了人性以后呢，他的很多事情的思考呢就比较深。比如说他到了晚年，更加深刻地意识到中国只有走向民主化，只有走向这个普世价值这条道路，才有可能是中国真正走出成年的法则。但在这个角度讲，他的反省是不是比其他的中国领导人，比包括胡耀邦先生在内，还要比他们走得更远呢，更深呢？这样的话是不是使他的影响力更进一步，就是拉长了他的影响力？当然啦，就是他身后的名誉啊，比其他跟他同代的是中国领导人、中共领导人要高很多，对不对？啊，你就要在戴罪之身失去了权力以后，你才得到了精神的解放。这不管是赵紫阳的悲剧，这是制度的悲剧，也是中国国家民族的悲剧。啊，对，就赵紫阳本人来说，我觉得这是不幸中是大幸。最后他虽然软禁在家，但是他成就了一个很高的人格，这个很高的人格可以掩盖他以前，我刚才说五十年代初期啊这一些，就是说杀地主执行这样的政策的一些过错啊。这个人呢不能够求全责备，赵紫阳不是圣人啊，但是呢我承认这个是他最后人性的光辉啊，会在历史上留下的啊，尤其是在这个七十年啊，近七十年中华人民共和国历史上，赵紫阳的身影是比很多人都高大，尤其是比周恩来要高大很多，甚至这两个人不能相提并论。嗯嗯。打开民进电视，每次都是新世界。节目中言论为个人见解，不代表民进的观点或立场。 YouTube 频道名民进火拍，苹果博客名民进火拍音频版，网站 www.minjingnews.com， 推特 @minjingnews， 脸书 facebook.com